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裴宏生，做房车技术指导。我们现在所看到这台房车呢是 C 型房车。我们今天所要讲的就是双电瓶隔离器转接。看一下这里面哈，这个就是双电瓶隔离器啊，这个小东西。然后它用这个线呢是50平方的，这个线是50平方的啊。然后这个位置，这块是保险，这块是保险。这个保险呢，最低也是200安的啊，最低200安，这是保险。这个线呢，50平方，不能说是最好，但是要根据这个充电的电流，根据各种这个那个数据，然后来定夺你这个线用多粗。但最好是用50平方以上是最好的，不要过热啊。如果咱们自己车上安这个双电瓶隔离器呢，跟它这个接法都是一样的。这第一根线出来到这儿，接到这里，接到保险这里啊，从保险这里接一个原车这个主电瓶这块啊，正极线从这儿过来接到这个保险上，然后接到这儿。这根线呢就是去哪儿去了？去到后面电瓶里去了，就是充电的时候，它会往后电瓶里充电啊。然后详细的不知道的呢，可以私信我，然后加我微信，或者在底下评论都可以。还有这个开关，这个开关现在这个状态就是隔离，它现在这个这样，这就属于隔离状态，后面的电回不来，这里的电也去不了，只有充电的时候它才能回去，知道了吧？哎，如果把这个搬过去，那就说明这个电瓶的电和后电瓶的电在同时使用，这样的话会造成你的前车这个电瓶电就会很快的被后面消耗了，就是会损失你的电瓶。然后不懂的呢，没听明白的呢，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都可以啊。然后此视频呢对你有帮助，记得帮我点关注、双击评论、点赞、收藏。我是裴宏生，再见，拜拜。